今晚星线天发现有乱了，播剧别忘动员心弦，一趟表心里知不眠。戴着眼镜，摆动身体，外形有点喜感的他，正是港星曾志伟的小儿子曾国猷。翘起指头，夸张表情，仿佛是遗传了老爸曾志伟的综艺细胞。我的有最深沉的感慨，效果十足的模样让一旁负责开车的港星梁芷佩实在忍不住笑了出来，影片也在网络疯传，而在车子飙唱的 idea 近来很流行。 Come on, boom!马丹娜大秀经典舞，飙唱 Vogue， 在詹姆斯科登的车上卡拉 OK 秀，跳的忘我。而另一位天后艾黛儿则是大秀 rap。艾黛儿在镜头前超放得开，唱起饶舌歌手尼奇米娜的作品，完全没有包袱，影片还创下 1.36 亿观看次数，成为2016年十大热门影片榜首，也带动这种兜风啪啪噪随意唱的风潮。这影片于综合报道。